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可爱妆容。可爱妆容具体怎么画呢？给大家讲解一下。一、底妆，轻盈清透，不用刻意的去遮瑕，显得更加的自然。二、定妆，使用透明色或者是带有微闪的散粉或者是粉饼来进行定妆。三、腮红，淡粉色腮红，团状方式轻扫眼部下方，显得可爱甜美。四、眉毛要画得自然一些，沿着本身眉毛的生长方向添加线条即可。五、眼影可以用偏暖或者是带有珠光的眼影，粉红色、暖黄色都是可以的，会使妆容青春活力。六、眼线，沿着睫毛根部画一个自然下垂的外眼线，会有一种无辜感。七、口红可以用唇彩，水润有光泽，看起来非常的可爱，这样呢，甜美可爱的少女妆就打造完成了。